咳嗽痰多止不住，白开水里加4物，简单又实惠。最近又是流感，又是肺炎，又是人偏肺病毒的，医院里人满为患，到处都是发烧咳嗽的。那不管是小孩还是大人呢，有的人病好了，别的症状都好的差不多了，唯独这个咳嗽咳痰呢，一直还没有好彻底。那有的人呢，咳嗽好几个月。今天大刘给大家分享一个小方子，希望能够帮助到大家。我们可以取炙甘草12克，干姜6克，加水500毫升煎服，1天喝2次。这个小方子呢，可是大有来头它是出自1800多年前的《伤寒杂病论》里的甘草干姜汤。那如果你出现了反复的咳嗽气短，还伴有咳痰，就是咳大量的白痰，嗓子呢还干痒，还伴有口渴，吃饭呢也没有什么胃口，那这个方子呢就比较适合你。使用前需要中医辨证，请在医生指导下使用，不宜长期过量饮用，不妨试一试。你记住了吗？